オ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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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K。 おー。上班六十五天，看一天送一颗，对不？剩看嘛，一张，一张抽几届？73抽，哎，都已经开了三年了。219抽还好啦，还好啦，219抽还好啦。欸，其实有人常常会去讨论平不平民卡片的问题，因为卡片我没办法控制，我只用善用我手中的卡牌。对，除非你用的卡牌比我还烂，来通过这个关卡，好吧？那这真的是也是很厉害啦，真的是不是野啦？野这样的人说到自己，就是你真的很厉害哦。其实我干嘛光模组跟他卡？第一关啊，一样出技能啊。欸，第一回合我就算不出好像也不行，因为你看那个珠子齁，对，因为只有两颗光珠啦，就是有一点增效的氛围齁，它只有12万的血量齁，这回我尽量建议各位消多一点点。转，我不想被他摸到，就这么单，就这么简单。啊！属性相克死掉啊！毛妹加苍蝇，对，毛苍计有没有？欸，基本上我建议是锤这一只啊。糟糕，我怎么有一种除不到技能的感觉啊？你们有闻到那个味道吗？除不到技能的味道。右边那只，我认为是可以直接用力锤，没有太大问题。左边那只就贱人，贱子哈。啊呼！痛啊！哎，刚刚说好像不太够。好像 CD3 哦。还没错节，欸，两只都走了，我刚刚走完全体的，没有出气的味道。我也是有一点点这样的感觉，不知道你觉得怎么样。好，基本上越攻越强，第一回合这个我们就直接开这只哦。欸，因为我怕这个伤害的问题，因为我没有属性相克哦，目前是没有属性相克的意思哦。不要小看单毛哦，单毛基本上多了那一秒，对平民百姓来讲就差很多咯。欸啊，为什么断光珠啊？魔力龟龟龟，六回合，你要算会不会弄六回合哦？基本上我算是会啦。开，欸，怎么少光珠啊？靠背啊！转之前各位记得看一下啊。咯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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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地狱，所以我尽量用比较对我可以轻松打过的。破防，破防，破防，应该够吧？不会跟我说一二三四五六，不要跟我讲这六颗不够。有哦，有哦，没问题。叮铃，叮铃，叮铃。我咋怕哦？不要断光珠就不会死了。做一个叠珠哦。不会断光珠吧？你妈的嘞！一颗光，我的一颗光。啊，唔得，我再锤一下。哦，看手滑，
不过你有路西法，基本上你的伤害如果够的话，大圣是可以不一定一定要有了。我这么讲好了，两回合是不是？三，没关系，先打没关系。哎，不要再动光了哦。没，刚刚这样叮叮叮的声音哦，就是三下的意思，三下、哦、你懂的。关键来了，关键来了，注意哦，注意哦，注意，注意哦，注意啥？注意哦。GG 四鼠盾嘛，我在，不可以轻易让他 GG。光柱好像有点少哈、哦，该撸蕊。安尼好啦。哦，你直接转五鼠啦，安尼较紧。Killing， 有没有关键？刚刚看到关键吗？有吗？有吗？没看到，请对看 replay。OK， 绝命能量。嗯，注意看哦，没有水火木的时候。光尖暗暗尖光哦，光尖暗尖光哦，天雷战场，毛鸡鸡，要消磁牌哈、哦，嗯哼，应该没有太大问题啦，这样来鸡鸡应该就蛮有意思了哈、哦，嗯，哦呦喂，哦呦喂，差一点点，没关系啦。我们本来就是三到五 combo 啦，嗯，没有太大问题啊，本来就是这样，很正常。过来！欧啦 ，K， 哦。哦，感觉杀伤力人家该恐怖。好、哦，如果你没有大圣，用路西法自己灌过去吧。但是你一定要出起来了，好不好？对，因为地狱嘛，我就大概就打过去这样。